中国沙漠光伏技术有多牛。这么说吧，欧美花费10年时间投入上千亿欧元都没搞定的技术，却让中国搞定了。而且中国不仅搞定了沙漠光伏技术，还利用光伏顺带把沙漠治沙、沙漠养殖、沙漠旅游一条龙都给搞定了。这可不是熊猫在胡吹啊，而是有先例的。2009年时，欧洲保险巨头慕尼黑再保集团联合10多家企业，制定了一个野心勃勃的能源计划——沙科计划，就是在撒哈拉沙漠上建立一个超大型的光伏发电站，然后再搭建几条输电网，为整个欧洲提供电源。这个光伏计划被称为全球最具野心的绿能计划，结果才过了5年时间，这个计划就失败了。其实不只是欧洲，2013年时，美国总统奥巴马也曾推出过电力非洲计划。美国计划要在5年内投资70亿美元为撒哈拉南部的非洲国家建设能源设施，其中光伏是主要的项目之一。然而啊，这个计划也同样腰斩，至今没啥成果。但是中国库布齐沙漠却被联合国认定为全球沙漠生态经济示范区，因为中国不仅建成了光伏发电站，还利用光伏将沙漠绿化生态一起搞定了，而且搞的是又大又好，不少欧美专家都到这边来学习。那么问题来了，沙漠光伏到底有啥难的？为啥欧美花那么多钱都搞不定呢？中国却能将它打造成世界楷模呢？大家好，我是熊猫，今天咱们就来说说中国独家黑科技沙漠光伏技术。喜欢的话记得点赞关注哈。欧洲的沙科项目听着是不是有点扯啊？不过它还真是有科学依据的。沙漠的资源非常丰富，世界各国都希望将它开发出来。钱学森在上世纪80年代就提出过一个超前的概念，沙产业，就是要在沙漠上搞农业，而且还是可持续的农业生产，其中光伏提供的能源就是这个农业的一部分。2017年时，比亚迪王传福公开说过，只要把中国沙漠面积的1%拿来做光伏发电，就能满足全国的发电需求。还有美国科技狂人马斯克也有同样的看法。2019年时，他在推特上曾提到，如果把美国境内10,000平方英里的沙漠用来建设太阳能发电厂，就能满足整个美国的用电需求。中美科学家和科技学者同时提到沙漠光伏，可见它的潜力非常大。欧洲自然也不乏这样有眼光的人，但是欧洲大部分土地资源都非常优质，几乎没有太多的沙漠，于是他们就将眼光瞄向了隔壁，也就是撒哈拉沙漠。在地理位置上，撒哈拉沙漠距离欧洲最近的距离只有15公里，要知道北京市的南北距离都有170多公里。在撒哈拉建设太阳能发电站为欧洲供电，相当于在河北发电给北京用，所以在地理位置上也是具备条件的。其次啊，撒哈拉沙漠的光照条件非常优越，它的面积达到了940万平方公里，是全球最大的沙漠，而且人迹罕至。那太阳能电站就跟小孩子在地上画圈圈似的，到处都可以见。根据 NASA 的测算，如果将撒哈拉沙漠太阳能资源全部拿来发电，将产生79T瓦的电能。这是啥概念呢？这么说吧，就是全人类从现在开始全部用它发的电能进行所有的活动，也足够我们人类挥霍到本世纪末。所以欧洲慕尼黑再保集团一寻思啊，只要解决了技术问题，那么此事就大有可为啊。给全球供电那指定是不可能了，但是给整个欧洲供电那根本没啥难度的。而且他们估计，只要能拿下1/3沙漠的太阳能，就能满足整个欧洲的能源需求啊。于是慕尼黑邀请了专家当分析师，然后出具了一份详细的计划书。这份计划分为两个阶段，除了在撒哈拉沙漠建立太阳能发电站以外，还要搭建一个超级电网为欧洲输电。计划到2015年时，撒哈拉沙漠的太阳能项目就能为欧洲提供电能。2050年时，将覆盖1/6的欧洲用电需求。然后用这份计划邀请了欧洲12家企业参与，包括了银行、跨国集团以及光伏和能源企业等等。当然还有撒哈拉沙漠周边的国家，预计总投资高达5000多亿美元。可以说，当时的欧洲几乎集合了大部分的力量来做这件事儿。这项庞大的阵容和计划也震惊了整个能源界，被称为当时全球最具野心的绿能项目。可惜理想很丰满，现实却很骨感，仅仅用了5年时间，这项计划就失败了。为什么会这样呢？最主要的原因就是他们低估了沙漠太阳能的难度。当沙漠公司真正开始去做的时候，就遇到了一个接着一个的难题。首先就是技术选择和水资源。太阳能发电技术有两种，一种是我们熟知的光伏发电技术，就是利用半导体和多晶硅等材料直接将光能转化为电能，大家常见的一大块的光伏面板就是这种。它的优点是安全可靠，不受地理限制，缺点是太阳能电池成本高，发电效率差点。还有一种就是光热发电了，它不是直接将太阳能转化为电能，而是收集太阳的热能，将液体变成水蒸气，再带动汽轮机发电，其实就是常说的烧开水，不过它可以用水，也可以用油或者是熔岩来替代，其中水是技术难度最低的，因此烧水就是最主流的技术。欧洲沙科项目选择的就是光热发电，相比于光伏发电，光热发电不需要硅晶等设备，因此成本更低，而且有可储存、效率高等优点，可以直接并入电网。
然后当他们选定技术路线真正去做的时候，才发现光热发电虽然便宜，但是非常耗水。除了用来发电以外，给光热面板清洗也需要消耗大量的水。一般来说，光热发电时每发一兆瓦时的电就需要耗费高达3000升的水。而沙漠上不是没有水，但是水资源可是比石油还要宝贵的。在撒哈拉沙漠上也是如此，它是各个国家都当作战略物资来储备的，非常忌惮欧洲消耗太大，对当地的居民造成影响。这个问题根本无法解决。本来他们也可以研发用油或者是熔岩来做蒸发液体，但是这项技术需要大量的投入和时间研发，怎么看都不符合欧洲沙科项目的盈利需求。除了水资源以外，撒哈拉沙漠上经常会出现沙尘暴等恶劣天气，不仅容易损坏设备，而且还会将光热收集面板遮住，因此需要专业的技术人员进行维护和清洗。清洗依然需要大量的水资源，而技术人员也是个大难题。非洲较为落后，基本上没有啥专业人员，你得从头开始培训。但是由于他们文化程度不高，培训起来也是耗时耗力，因此成本就会大大上升。其实还有个办法，那就是西方国家委派自己的技术人员过去，但是享受惯了的西方技术员怎么可能愿意去沙漠吃土呢？除了水资源和工程师外，还有第三个关键点，电网计划。虽然撒哈拉沙漠距离欧洲最近的地方只有15公里，但是真正需要运送电力的距离只多不少，而且还会经过多个国家领土，不仅需要调解这些国家，还要完善当地的电网，然后才能远距离送电。实际上这两点都很难，因为撒哈拉沙漠有些领土是有争议的，周边的国家都说是自己的，领土呢又涉及到主权问题，向来是最难处理的，欧洲沙漠技术公司也没办法解决。而且就算调节好了，电网又是一个巨大的投入，远距离送电会产生很大的消耗，一般需要高压电网技术，比如中国就是用特高压来进行西电东送，这个技术欧洲当时并没有掌握，因此这笔损耗也要核算在成本里面。因此沙科计划虽然规划得很长远，但是在坚持了5年后，这项宏伟的规划最终破产，只留下了一地鸡毛。至于美国的电力非洲计划就更不用说了，基本上就是雷声大雨点小。用非洲某些人的话说，与中国打交道得到的是一座建筑，与美国打交道得到的却是 PPT。 纵观欧美国家在沙漠中建设太阳能发电站的计划，其实都不算成功，要么规模比较小，要么没有达到当初的预期。沙漠的太阳能资源确实很好，可他们并没有很好的办法将它开发出来。不过中国却做到了，而且做得比欧美国家都要多，都要好，甚至还成为全球的楷模。给大家看组照片，你以为的戈壁沙漠光伏是不是在光秃秃的沙地上摆满了太阳能面板？实际上中国的沙漠光伏板下面不仅布满了绿色植被，还养上了鸡鸭绵羊，甚至有农民在下面种植枸杞，有些头脑灵活的企业干脆搞起了生态旅游。中国将光秃秃的沙漠硬是改造成了一片世外绿洲，很多人都感叹这是预定了中国未来的奇迹。这个奇迹也惊动了联合国。2014年，联合国环境规划署亲自到中国库布齐沙漠参观，当场将中国库布齐沙漠确定为全球沙漠生态经济示范区。库布齐沙漠原本是中国的第七大沙漠，人迹罕至，环境呢十分恶劣，但在中国的努力下，它已经成为养殖、旅游胜地等特色地区。因此联合国将中国的这种治沙模式作为全球首个荒漠化地区的生态系统研究对象，其中光伏项目就是经济示范区最重要的因素之一。如今将近10年时间过去了，中国已经将库布齐沙漠打造成了光伏样板，准备向全国乃至全世界推广。2022年5月，国家发改委宣布将在戈壁荒漠上建设4.5亿千瓦总装机量的风电和光伏发电基地，装机总量相当于20个三峡大坝。当年12月份，三峡集团宣布将建设全球最大规模的风电和光伏基地，总投资800亿元，而选址就在库布齐沙漠。可以说中国沙漠光伏技术冠绝全球也不为过。那么欧美国家投资那么多都做不到的事情，中国又是如何做到又多又好的呢？答案其实并不复杂，那就是思维上的不同。中国在沙漠上搞光伏，不单单是为了做光伏，更是为了开发整个沙漠产业。这就不得不说到一段特殊的历史了。1984年5月，在中国农业科学院召开的学术研讨会上，钱学森提出了一个超前的概念，沙产业就是要在沙漠上搞农业，而且还是可持续的农业生产。他认为我国的西部有广阔的沙漠戈壁，这里阳光充沛，有广阔的农业发展空间，可我们却还没将这些潜力利用起来。到了1991年，钱学森在一次沙产业研究会上又强调，我国沙漠戈壁的面积与耕地差不多，有将近16亿亩，每年能接收丰富的太阳能资源，如果能利用现代科技以及各个学科的知识经营沙产业，就可以让16亿亩沙漠戈壁提供几千亿的产值。为了让国家领导以及各方面都意识到沙产业的重要性，钱老曾写过47封信，强调了沙产业的可能性。为了引起足够的重视，甚至还将沙产业列为第六次产业革命中重要组成部分。在钱老的规划当中，风能和光伏就是这个产业里最主要的能源。上世纪90年代时，中国刚开始探索西部开发，而西北有很多的沙漠，于是钱学森的沙漠产业就被重新拿来讨论。
当然，任何产业都不是一蹴而就的。钱学森虽然提出了沙漠产业计划，但是过程却非常的曲折，基本上是一环套一环，直到遇到了光伏才正式起飞。首先啊，想要发展沙漠产业，就得先学会治理沙漠。沙漠治理又是全球的难题，没有任何国家有过沙漠改造的先例，中国当时的技术也不足以攻克沙漠发展的难题。因此在这之后，中国就开始了长达数十年的大规模治沙，比如建设西北防护林等等。在这个过程中，诞生了许多具有中国特色的沙漠绿化技术，比如草方格、土壤粘合剂等等。中国沙漠绿化逐渐走到了世界前列。但是在这优秀成绩的背后，其实还藏着很多让人无奈的地方，比如绿化的成本都是靠国家补贴以及公益项目才完成的，还比如到这里来的专业技术人员也是来公益支援的，很多人都是来了又走，基本上没有一个良性的增长项目。想要达到钱老口中产值几千亿的沙漠农牧产业，光靠公益是不够的，就得有更多更大的商机让技术资金等物资流动进来，而这个商机就是光伏。1997年时，国家发布了光明工程，利用风能、太阳能等新能源为偏远地区提供电能，改善他们的生活，其中也包含了沙漠工程，但总体发展的还比较慢。中国沙漠光伏转折点是在2010年左右，当时中国光伏遭遇到欧美双反调查，导致很多企业生产的光伏产品出现了滞销，外销产能严重过剩，光伏企业们想要生存，就只能把目光瞄向国内，于是啊，广阔的沙漠就成了中国光伏的下一个目标了。我国境内的戈壁沙漠面积总共约有128万平方公里，约占我国国土面积的13%。虽然这些地方荒凉，但同样拥有很丰富的风能和太阳能等资源。有人曾做过统计，如果把我国戈壁沙漠的1%的面积都放上光伏面板，大约每年可以为我们提供约7万亿度的电。要知道，整个2022年，全国的用电量也才8万多亿度电，所以王传福说的以1%面积的沙漠用来光伏发电就能满足全国的用电需求，确实是有理论依据的。不过想要在沙漠上发展光伏，我们遇到的问题就和欧洲沙科计划一样，水资源、工程师以及技术问题。没有工程师怎么办？那就研发新型的自清洁技术，然后再在当地培养。中国本来就人口多，教育程度远超非洲，这个问题解决起来并不难。然后是技术问题，技术问题同样很好解决。欧洲沙科项目选择了光热发电，是因为光热的价格便宜，但是中国完全没有这方面的顾虑。我们的光伏产品本身价格就便宜，而且还产能过剩，正愁没地方去呢，再加上国家的补贴，因此啊，我们可以直接选择光伏发电，直接将光能转化为电能，就能节省蒸汽环节的水资源，剩下的就是光伏清洁的水资源了。那么沙漠里的水资源不足怎么办？而这个恰恰是中国沙漠光伏最牛的地方。中国光伏模式不仅不用花费大量的水资源，还会为当地解决沙漠用水的问题。其实啊，沙漠里不是没有水，只不过存在的形式不太一样。在白天温度升高时，沙漠的地表水分很快就会蒸发到大气中，而在夜晚温度降低时，水蒸气又会凝结在植物和沙子的表面，沙漠的温差很大就是这个原因。前面我们说过，沙漠缺水是因为没有低成本高效收集水分的办法，但是光伏和中国沙漠种植技术结合起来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早期时，中国光伏项目的手段也比较单一，就是在某个地方搭建了一个大型的光伏发电站，然后把电送出去就完事了。这种做法和欧洲沙科项目是一样的，纯粹以盈利为目的。不同的是，中国光伏企业还会利用中国几十年的绿化经验，在发电站的周边种上树木以及植被，这些植被可以缓解沙漠的沙尘问题。不过时间久了，工作人员就发现了一个很奇怪的现象，光伏面板下面的杂草长得特别快，很容易就把光伏面板给遮挡住，导致发电效率变慢。后来经过分析才发现，原来是光伏面板引起的。白天时，光伏面板挡住了光线，下方沙子里的水分蒸发变慢，而到晚上时，空气中的水蒸气凝结在光伏面板上，再顺着面板流到了下方的土地上，这样光伏面板下方的水分就比其他地方多。其次，这块土地又恰好是用中国草方格等植树手段处理过的，能很好的锁住水分，久而久之，下方的植被就越长越好，植被多了又能产生更多的水分，如此良性循环，光伏地区的杂草重生。这个神奇的发现惊呆了科研人员，中国为了给光伏供水研发了非常多的方案，比如地下水坎儿井方案、藏水入江工程等等，但这些都是原水，好不容易运了过来也锁不住水分，往往是出了十分力，但是只能收到三分的效果，而小小的光伏却能解决国家级工程的弊病。要知道，一个光伏项目就有上万块玻璃，如果这些玻璃都能高效地转化水蒸气，那么困扰人类数千年的沙漠水分问题不就解决了吗？于是科研人员就琢磨如何研发出光伏治水的技术，但是光伏企业的热情却并不高，因为杂草越多，光伏发电的效率就越低，如果光伏面板都用来吸取水分，那得雇多少人来除草吧，单单这个成本就不是所有企业愿意承担的。这个问题也困扰了光伏人很久，在最开始的时候，他们就是雇佣当地的居民去除草，成本开支很大，有些企业就比较头疼。
而此时神奇的事情出现了，当地的牧民看到这里草长得很多，就经常把羊赶过去喂养。刚开始时啊，光伏发电站的管理人员怕羊损坏光伏面板，通常都是将羊重新赶出去。后来有位工程师就说，只要把光伏安装的高一点，再加固一下，那样羊不就可以在光伏面板下面吃草了吗？于是啊，他说服了光伏发电站，把牧民的羊请了回来。实验一段时间后发现，结果出人意料的好，羊对于坚固的光伏根本不感兴趣，光伏整体的损坏率比预计的要好很多，而牧民可以凭借放羊也能多挣一笔钱。其他光伏产区看到这个案例瞬间就悟了，放羊既可以解决杂草问题，保证了光伏效率，还获得了额外的收入，顺带再响应一下国家建设沙漠的号召，简直就是一石三鸟的计策呀，这么好的方式那得赶紧学呀。于是这种模式就推广到了其他光伏产区，甚至推广到其他沙漠片区。而光伏加副产业的方法越来越多，不仅放羊，还养起了鸡鸭鹅的牲畜，部分地区还可以种植高利润的农作物。新疆、西藏、甘肃等等省份都疯了一样要抢占沙漠资源，以往沙漠那是人见人烦，现在那都是宝贝。中国的沙漠草原越变越多，比如宁夏的腾格里沙漠，当地的光伏电站竟然把6.5万米的沙丘变成了草原，光伏面板下面不仅放着牛羊，还种起了枸杞，堪称沙漠中国的奇迹。中国光伏不仅不用和当地居民抢水，甚至还可以为当地居民解决水的问题。这种沙漠改造技术惊动了世界各国，他们派出了许多科学家来中国访学，就是要学习我们先进的经验。但是这依然不是光伏产业的极限，前面说过了，如果光伏治水的问题解决了，接下来就有可能大规模推广。当植被足够多，光伏治水技术足够强时，这里会不会诞生湖泊，会不会诞生溪流等等现象都是有可能的，到那时就真的是塞上江南的奇特景观了。因此沙漠产业的概念已经逐渐被大家认可，很多企业都看到了沙漠产业的前景，有些企业甚至准备长期驻扎在这里，比如深耕库布齐沙漠的伊利资源集团，他们写了一份长期的规划，预计要在30年时间里将库布齐的绿化面积由原来的3%提高到50%以上，创造生态财富5000亿。这就是钱学森口中的几千亿沙漠产业，我的眼前甚至能复现出当初他连写40多份建议稿时的场景。如果没有他真心为国的赤诚之心，或许我们都无法发现沙漠产业竟然拥有如此广阔的天地。幸好咱们没有辜负钱老的叮咛与嘱咐，也希望我们的沙漠光伏越做越好。好了，我是熊猫，我们下期见。